我跟我们国家防空办的一个领导说的，我说我认为我们新疆最危险的是什么？我最危险的是，有朝一日中国一旦和美国发生大规模的对抗，美国可能会武装30到50万维吾尔人，瞬间切断机器运输的管道，把他吓了一跳，然后会结束完了以后把我单独留下，我们俩一直谈到凌晨4点。他这个问题我根本就没有想到，我因为你不是军人，你考虑问题老是站在这个反恐这个角度，这个东西只是表象，所以这就是我开始说那个表象的后面是真相，真相的后面是真理。他老看这个反恐，把他吓了一跳。我这个问题才是最严重的，而恰恰目前维吾尔人，我说只要是美国人给武器，这个地方一定就组织个几十万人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这个地方的形势非常的严重，非常的严重。我这才是最大的威胁。我在某种意义上讲，我说是这个本拉登，正是因为本拉登对美国的牵制，所以才让我们中国有了8年的发展机遇。就我们某种程度上，我说我们应该感谢本拉登。我要按我的观点，我说08年奥运会上我们应该请本拉登同志过来。